变了，来介绍你家己的歌。我介绍咱袂使袂清楚。根据我个人在这上方的经验啊，我们台湾的这个离歌几乎是没有。离歌，我们会唱的歌《雪花滚滚水波给》，然后我小时候，发嗦嗦啦啦嗦，所以我们台湾是没有离歌。那离歌，我要做这首歌的时候，我个人有心里有一种感觉。第一个有一点离别的意思，但是第二个又不能太悲。第三个呢，一定要做得很简单，大家哈、哦、一分钟就学会了哦。所以我们第二次那个第二次旋律的时候，请大家也跟着哼一下，不会唱没关系，哼一下，我们定会再聚首哦。那这个场景的设定，是咱救国团哦，以前我在2001年的救国团哦，参加活动啊，三天三夜的旅行，最后一个萤火晚会，我们来唱。大家离别了嘛，唱一首《我们定会再聚首》，那你一定够到顶的呢，谢谢。